的车就是这样被修坏掉的。你们看到这里有轮胎磨到的痕迹，然后这里已经有破一个洞了。好好的，为什么我的呼吸道会被磨破一个洞？有没有看到轮胎非常的近？有没有？就是磨到这里。为什么磨到？磨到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轮胎的规格换错，来看一下这里，轮胎如果规格换的比原本的还要宽，就有可能磨到。第二个原因是什么？空滤组如果没有锁紧，这个零件如果没有锁紧，它会晃动，也会造成磨到。如果你有这样的经验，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。